一架飞机以螺旋姿态坠毁地中海，机上90人葬身鱼腹。当空难专家看到飞行路径时，尤为震惊。好好的一架飞机，竟然起飞不到5分钟就发生坠毁。更让人不解的是，从一开始这架飞机的行驶路径就飘忽不定，就像是没有驾驶员一样。到底这架飞机遇到了什么情况？飞机上乘客们又经历了什么？2010年1月25日，一架埃塞俄比亚航空409号班机正从黎巴嫩贝鲁特机场准备起飞，如果不出意外，不久后他们将降落在埃塞俄比亚贝巴。此时机上共有82名乘客及8名机组人员，机长驾驶技术非常丝滑，他在这家航空公司已任职20多年，并且有着超1万小时的飞行经验。副驾驶刚从航空学院毕业，虽然经验欠佳，但理论知识那是相当过硬。在2名驾驶员细微的控制之下，这架波音737于凌晨2点飞上了天空。按照正常的航线，飞机爬升后将会有一个大角度的右转，空管让他们将高度爬升到29000英尺。可这时候机组发现前方的天气越来越差，于是向空管申请避开雷暴区域，并得到了空管的同意。可接下来飞机的转向却是越来越不对劲，一会儿向左急转弯，一会儿又向右大角度转回。2名驾驶员还没反应过来，飞机上各种警报开始响起，控制杆也开始震动，以提示飞行员飞机即将失速。此时机长感觉大事不妙，他立刻加大引擎动力，试图恢复飞机的升力，但飞机却开始急速下坠，乘客们也被3倍的重力紧紧压在座椅之上。接下来飞机开始机头朝下快速翻转，驾驶员想尽一切办法，但已无力回天。最终409次班机以极快的速度直接栽进下方的地中海，机上连同机组共90人全部遇难。空难调查专家得知消息，立刻赶赴现场进行调查。首先他们从机场方面提取了雷达数据，结果当他们看到这些数据时大吃一惊，这架飞机从一开始就左摇右摆飘忽不定，这让调查员们很是费解。难道说飞机是出现了机械问题吗？从以往波音737的事故报告中，他们发现一个问题，波音737尾部的水平安定面存在一定的设计缺陷，这是安装在飞机尾部的一个控制键，它的存在是为了抵消飞机强大的尾部气流，从而让飞行员更容易地控制住飞机。如果这架409次航班的水平安定面出现故障，确实有可能让飞机左右乱飞的。此刻调查员迫切地想要看到飞机残骸，经过打捞队不断的努力，终于他们将飞机的水平安定面和配平调整片打捞上来。接下来调查员开始对这2个配件做了仔细的检查，可结果却没有发现任何故障。一时间之前，所有推论也被推翻，专家们只能将调查方向转到黑匣子上面。通过飞行录音和飞行数据，调查员试图找出答案。从数据中可以看出，飞机刚开始一直处于爬升状态，之后由于遇到雷暴天气，空管人员给了机组新的航向，但当时的机组虽然朝着这个方向进行了转向，但是却转过了头。接着机组试图重新将飞机给拉回来，但这一拉又一次转过了头，所以造成了左右飘忽不定的飞行轨迹。更无语的是，本来转向是为了躲开雷暴，但这样一番神操作下来，飞机反而朝着雷暴团直接冲了过去。接下来飞机便失去控制，开始翻转，最终栽进了地中海。种种迹象表明，当时的飞机并未出现任何异常。那现在唯一的可能就是飞行员操作问题。于是接下来调查员仔细聆听了驾驶舱录音，在录音中他们发现了一些奇怪的问题，至始至终副驾驶都显得特别冷静。更让人无法理解的是，机长让他开启自动驾驶，他却什么也没做。事实上当时根本就不可能打开自动驾驶，因为在这款飞机上有个设计，驾驶员在拉杆的时候，自动驾驶是无法被激活的。而此时的机长一边拉杆一边让副驾驶打开自动驾驶，本身就是一个反常的指令。对于一个有着20几年1万多小时飞行经验的机长来说，这种错误本就不应该出现在他身上。于是调查员有理由相信机长身体出现了状况，比如服用了酒精或者药物。由于2名飞行员的遗体都没找到，因此无法通过尸检来确认此猜测。于是接下来他们对2名驾驶员的家属进行了仔细的调查，却发现这2人根本就不可能沾上这些东西，并且航空公司驾驶员使用药品方面管理一直都是非常严格。那现在就只剩下唯一一种可能，就是疲劳驾驶。接下来调查员仔细研究了飞行员之前的作息，发现机长已经连续上了2个月的班，日复一日的飞行让他的休息时间严重不足，特别是在409次航班起飞前几小时，2名驾驶员一起去饱餐一顿，而饱食很有可能会影响到他们正常的睡眠。加之飞机起飞后遇到了雷暴天气，这让2名飞行员在压力之下产生了轻微失能。所谓的轻微失能，
会让他们反应非常迟钝。得知，因为当事人已经全部遇难，并且连尸骨都无法找到，最终调查员提出报告建议，希望航空公司能够让员工能够有足够的休息时间，并重新制定更为严格的规章制度，来约束飞行员疲劳驾驶，以防止类似事件再次发生。